们大家好，今天我们请到了妇联会的主委雷倩主委来为我们关心的朋友说明一下现在妇联会的情形是怎么样。那我请主委跟大家 say hello。 各位观众朋友，谢谢 Pat 特别让我们有个机会来说明，也祝大家平安健康，谢谢。好，那我今天也特别请到了我们妇联会的常委林秀杰，我补充一下，他是我们资深常委，资深常委哈，我们就是叫常委了，就这样。常委 ，OK， 好。那待会呢，尤其大家都很关心我们现在这个妇联会的现在的情形，所以我就待会就请两位来为我们解释一下，现在我们到底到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好，谢谢。我想我就讲最新的发展啊。各位观众朋友可能知道，我们在4月27号，内政部的徐国勇签了一个解散命令，我们是29号收到。那么收到之后，我们立刻就去向行政院提出诉愿，向行政院提出停止执行，并且在行政院没有作为的情况之下呢，立即向台北高等行政法院提出了停止执行，那就是5月11号 Pat 也跟着我们一起做整个的街头的诉求，希望立法委员能够修改政党法，然后北高行能够去处理这件事情的违宪，然后真正能够来帮助人民捍卫宪法权利。那么这个是在5月27号我们收到了台北高等行政法院停止执行的命令，也就是说妇联会在目前的状况之下不会解散，也不会被内政部指派清算人来清算我们的财产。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因为有些其他的政治团体或者是政党呢，他们接到了跟我们同样时间接到命令以后，没有去申请停止执行，或者是没有被法院判停止执行的，他们现在已经被内政部去直接指派了清算人去清算他们的财产。所以这就是五月底的时候的情况。那么到了6月，我们这个月整个月都会做几件事情，因为6月30号党产条例的释宪会由大法官去开言辞辩论庭。我觉得大家关心台湾的政治发展，或者是希望真正了解民进党所谓的转型正义中间有什么样的问题是违宪违法的，必须要关心6月30号这个宪法法庭里面开的言辞辩论庭。而且这是非常罕见的，因为我们的大法官大部分的时候都是书面审理，他们不会开真正的宪法法庭，也不会开真正的言辞辩论。那么这个言辞辩论所受理的案子其实也是我觉得有时代意义，他所处理的主要案子是不当党产条例是否违宪，但是申请人并不是妇联会，虽然妇联会有申请一个案子，但他们没有受理，他们的申请人呢处理的是台北高等行政法院的法官。是因为法官在审理法的那个审理案件的时候，他必须要依法审理，对吗？那如果法官觉得我依法审理的这个法有违宪之疑义，他可以去申请解释这个法。那而且法院所申请的大法官不能不受理，非受理不可。所以其实在妇联会的案子里头，我们是非常感动的。我们在第一个说我们是附随组织的这个庭里面呢，那这个法官他就是裁定停止审判，然后他送了释宪文，最后他就获得了这一次的言辞辩论的机会。事实上他们送的第一个释宪文还被大法官打回来，他们还要补充去补了完整的他们要求的释宪理由，然后第二次才被大法官受理。所以虽然很多人都说算了吧算了吧，你们根本没希望，因为大法官里面是11比4、目前呢是有非常明显的政党偏差。同时许宗力跟蔡宗真，大家可以查一下，这两位大法官呢就是当时做不当党产条例整个的民进党的转型正义的背后的这个法理逻辑高度参与的。那么我说的话是因为他们在法学的专刊里面都有写文章，所以并不是我去说他们有些什么立场。事实上他们以学者的身份是具名去写了文章，他有特定立场的。那当然许宗力他是
整个大法官，他当天会是属于就是好像法院的庭长一样，他会主持整个的审理，所以我们认为其实他跟蔡宗祯都应该要自行回避，因为他们已经有明确的立场，那么我们也事实上希望呼吁他们两个回避了。那就算不回避，那么还是一个11-4的局，是非常辛苦。所以妇联会在六月这个整个月中间呢，就会希望有更多的台湾的法学专家和法律人士，上回在 PAD 节目里面也呼吁，希望有更多的人来写文章来讨论，尤其是所谓的转型正义，原来是东西德，那么它是两个政权、两个政府、两个国家要合并的时候，一个要消灭，那来不及及时消灭中间的过渡时期处理办法。那请问台湾，我们是和平选举、政党轮替，有哪一个主体是消灭的吗？我们并没有消灭。如果说你用消灭来做，或政权的移转来做一个标准的话，那对不起啊，民进党已经赢了，国民党已经失去政权了，这个时候根本没有历史遗留问题。所以转型正义本身就是一个不伦不类，然后借用起来没有什么道理的一个法理原则。所以我们还是希望在六月这整个月中间有很多人呼吁，但除此之外呢，我们也了解说有更多的人他们关心的就是政党法的违宪性，所以也会有不少的人在六月大法官做言辞辩论庭之前呢，会有一些讨论，这是我们六月中间希望能够唤醒民众的部分。那么在六月到八月中间呢，大法官是对外宣称他们八月就会把释宪结果写出来，那么所以我们也希望六月到八月中间能够有一系列的活动，让大家更明白现在台湾的政治环境的恶化，那么人民的政治权利的被侵犯，甚至人民的基本宪法保障的权利都很容易丧失，然后被侵害，那这些是一系列的民主倒退的行为，我们特别希望能够在今年的夏天有更多的人讨论。太好了，因为其实在雷主委的这个主导之下因为看我们妇联会70年从来没有上过街头，那真的是被逼得没有办法了哈。那这个同时我也在报章杂志上面看到您的脸书上面看到您现在已经审核，就说要把这个200亿的做公益捐赠专案，对，你现在好像第三部分的正要开始审核。 对，可不可以跟我们朋友解释一下？好，在我身边的这个赵徐主委，他常委他也是我们一起决定的啊。所以在去年的10月16号的会员代表大会中间，妇联会做了一些非常重要的决定，最主要的决定就是我们到底要不要被迫的去做一个政党，还是我们要留着公益的精神以及使命，然后即便是被你逼迫呢，我们在宪法层次跟你对抗。我记得在派节目可能有简单的说过，我们即使要转成政党，很多人都说你们转啊，你们一旦转了政党，请大家仔细去看政党法，它叫做政党管理办法，所以你的组织、你的运作、你的资金，一切都会受到非常明确的条文式的管理，而这个管理的主管机关就是内政部。所以当你一旦转为政党以后，内政部可以合法的来管理你，去在很多的细节中间给你穿小鞋，因为别人说啊不会啊，他只是好会，因为妇联会不是任何的团体，如果说不是因为我们的特殊性的话，我们怎么会被党产会跟内政部和卫福部追杀到如此程度呢？就是因为我们特殊，所以我们特别必须要料敌从宽，不能够太一厢情愿的说哦，这条路好像比较好走，这条路看起来好走，走到后面是越走越窄的一条窄路，非常的危险。所以我们在去年的10月16号就做了几个决定，一个是不去做政党，继续努力转型成为公益的基金会，同时要让社会知道说这笔财产呢是要给第三方来使用，以及妇联会去开办新的自有计划。那么如果能够保护下来，我们当时就是决定把200亿超过我们财产的一半呢，就直接捐给第三方来使用，所以它叫200公益专案，就是捐200亿的公益专案。到目前为止前两个梯次啊，我们已经有233个专案通过审核，那我旁边的常委呢，他也是审核委员，
那我们在比较大的金额都会面审，就是要真正知道说他的书面提出来的计划以外，我们是要跟什么人一起去合作。如果是多年的计划，妇联会未来会期望能够跟他们产生重要的伙伴关系，为台湾有需要的人服务。所以这个200公益专案是已经做了两期，已经有233个专案通过审查，一共我们的承诺金额是55亿。那么第三阶段呢，现在在开始接受申请，大概应该就是刚刚开始一个多礼拜。说这个时间是这样，我们第二阶段呢是赶在4月26号，就是如果我们要被解散，我们知道那个日期要 deadline 就是4月26号，所以我们第二阶段是在4月26号，我们被解散之前我们先签的。那我们就算是被解散清算了，它也是了结现物，它还是现物啊。那我们第三阶段那时候就是没有开始做，就是不晓得我们自己的命运。那么在5月27号，我们被解散的这个命运停止，命令停止执行之后，那我们的现状就是没有被解散的现状，所以我们就立刻开始了第三阶段的申请。所以中间有一个月的时间差，就是要看我们到底还有没有能力去在没有被解散的状况之下继续去跟其他的团体去讨论。那我也想借着机会跟 Pat 报告一下，跟朋友们报告，我觉得200亿的公益专案让我们这些审核的人，包括在我身边的常委，我们真正知道台湾需要做的事情有多少。上回在 Pat 的节目中，我们讲到年轻的孩子们他们将来做 coding， 今天早上我们有一个非常，他们说是可以说的啊，虽然我们还没有积极的进行最后的审核，但我觉得太重要了。就是前内政部长李鸿源，他有一个防灾认证的计划，因为他觉得整个台湾，我们只有在莫拉克之后，对于台风的防治呢，有一系列的办法。譬如说，他在台湾做了7358个防灾地图，所以今天你在任何的荒郊野地，你或是在一个城市，你都知道发生灾难的时候你的 SOP 是什么。可是除了台风的防治我们有做以外，台湾时常有水灾啊，有地震啊，有火灾，前段日子非常让人伤心的钱柜大火，如果当时在那个现场的人他都知道怎么处理的话，不是等消防局来或是那个救火队来，而是他们知道怎么处理的话呢，应该不会有这么大的人员的伤亡。所以他有一个非常大的计划，就是去训练啊各种的，从政府的单位到民间的企业，甚至到社区，都有防灾室的概念。所以今天早上来跟我们谈的时候，我们都觉得哦，这件事情妇联会真的很值得做。他谈到的另外一个计划，我们大家听到了也都很感动啊。到2030年的时候，台湾的新住民的孩子呢，会有13.5%。现在是已经比例已经很高，应该说是到2030台湾的新住民的比例会有13.5%。那么目前所有的去协助他们的大部分是在烟花的状态，譬如说我们有一个某某某某的文化协会啊，去短期的帮助他们。但是真正要去做的是要从他们的孩子的教育，他能不能在这里建立好的经济生活，能不能够有微型贷款让他能够去创业，像这一系列的东西呢，都是像Pat 跟我都在美国住过，我们看到美国的很多的社群社区或者少数族裔，最早的时候的以色列人犹太人，他们去美国就用 Landsmannschaften， 就是他们的宗亲会的方式，提供这些教育啊、资金啊、就业服务啊、互助会。所以那个目前的台湾的新住民在台湾所受到的帮助呢，都还是浮光掠影式的。所以如果妇联会从这些新住民的妈妈开始去协助他们的孩子，让他们的孩子呢不要因为语言或其他的隔阂，从很小的时候就会在成绩上面跟不上，然后慢慢成为中辍生，后来可能进入了那种自暴自弃的组织犯罪。如果我们在从小的时候就帮助他们，那么他们就可以成为一样出类拔萃的人。我举一个简单例子，因为我的硕士论文写的是费城的越棉寮的海上难民，他们在1980年前后呢，到费城的时候每一个人
是教会接来的时候，他们是每个人最后就是得到一身衣服和政府给他们$80重建新生活。那我去当研究生的时候，我就去一户一户去做挨户家访，那些孩子很多在几年之后就成为那个 spelling bee 的第一名，成为学校毕业的时候的那个发言致辞的代表。那么也得过，我记得他们有一个孩子在3-4年就得了费城的那个 spelling bee 的第一名。然后他们开始去开自己的小杂货店，开自己的小餐厅，然后建立了自己的经济生活。那你要想想看，一身衣服$80重建新生活的这些越棉寮的难民，他可以这样的让人刮目相看。如果台湾的这些新住民的妈妈，因为妇联会是以妇女为主嘛，这些妈妈有人在有系统的协助他们，然后让他们对自己的文化有一定的可以表现的机会，他有一定的尊荣感，然后他的孩子呢也有人协助他们在学业上面，在生活上面能够有出类拔萃的机会。那这样我们不是只是帮助这些新住民，我们是在帮助台湾建新的竞争力。所以无论是防灾士或者是新住民的这个计划，我们都有很大的使命感。那所以从这里就是说，200亿的公益专案还是欢迎很多朋友赶快来申请，而且我们会在这200亿中间找到一个又一个台湾未来去解决，无论是社会上面可能的危机，或者是某一些发展的需要，那些我们可以共同来努力的方向。